这个果啊，我没吃过，你也没吃过，它就是八月榨。八月秋风起，万物皆丰盈。这个“榨”字一出，就像大自然的悄悄话，它告诉你啊，好东西要收喽。八月榨的果实啊，没成熟是白色，成熟呢是半透明的。这种果瓤啊，白如玉，吃上一口香甜软糯，入口即化，像一只牛奶雪糕，有一种特殊的清香。不过这个籽啊很苦，千万不要吃。八月榨作为药材，晒干后呢，连皮切片，在《本草纲目》叫做玉之子。其中说9月黄味，甘甜如柿子，但籽甚多，比香蕉甜，就是这个籽儿太多了。八月榨的学名呢叫三叶木通，是木通科木通属的藤本植物，全株有用。它的叶子也可以煮水喝。在山间寻找的过程中，你会发现更多关于自然、关于生活的美好。而当你真正品尝到它的那一刻，那会来自心底的满足和幸福，会让你觉得这一切都值得。关注吴爷爷，带你了解更多的本草知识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